主料淀粉二分之一碗，水三小碗，辅料黑木耳三朵，猪肉一小块，蒜头两个，醋、味精、鲜味汁、辣酱、芝麻油。准备时间两小时以上，制作时间十到二十分钟。取中碗半碗淀粉，小碗一碗水，调成水淀粉，锅中加入两小碗半的水，煮沸，加入水淀粉，不停地顺着一个方向搅拌到再次煮沸，即可关火，倒入模具里，放凉，冬天直接常温一个晚上即可，天热放冷藏室一个晚上即可。把蒜末剁碎备用，取一小块肉小来，切成细肉丝，把洗净的黑木耳剁碎，再装蒜末的小碗里，加入适量的醋、味精、鲜味汁，还有辣酱调匀备用。把麻糊用刀割成自己想要的形状、条状、块状都行。锅里加少量的水煮沸，把黑木耳过水捆一遍。其实我这里错了，不应该先剁的，应该先把黑木耳捆过水之后再去剁碎，不然沥水的时候会比较麻烦。把肉丝也给过水捆一遍，浇上调好的酱汁，最后淋上适量的香油拌匀即可。烹饪技巧：一、黑木耳洗净后应该先过水再剁碎，不然碎了之后再过水捞出时会很麻烦。二、做麻糊的时候搅拌一定要顺着一个方向搅拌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